氏如懿传》中最让人又爱又恨的女人，爱是因为怜爱，恨是因为她太过狠毒。金玉妍妍冠后宫是公认的最美的妃子，心却从来不在皇上身上，最终却也被心上人所负，饮恨而终。她的死可以说是自己选择的，或许生命的去留是她最后唯一能选择的东西。今日却在《斗破苍穹》中见到金玉妍，她扮演的蛇王一出场就非常让人惊艳。网友：这不是佳嫔吗？在《斗破苍穹》中，金玉妍一身黑衣裹身，凸显的身段玲珑有致，眼神依然傲慢决绝，远看似一朵妖冶的黑玫瑰，魅惑诱人。镜头拉近，露出在《如懿传》中很可爱的香肠嘴，还是那么性感，嘴角的粉刺却暴露皮肤，可见金玉妍的皮肤非常差，霞粉严重，连美颜和滤镜竟也没能将皮肤拯救。《斗破苍穹》中金玉妍的指甲极其醒目，不禁让人想到《如懿传》中的后宫妃嫔，剧看多了就是容易串来串去。